在军中奋了很久啊，不能讲奋了。我在军中已经做过军人很久，14年啊，军校毕业以后在军中服役10年，接触的都是外省弟子，因为军人都是外省啊，台湾人本身去读军校的很少，因为穷困所以才读军校，不是很有钱。那么读军校了，跟所有的这个外省的这个啊子弟兵分在一起，这些长官也都是讲华语的，所以我的国语算是可以的，但是其实我的国音也是不标准的。什么音是标准的？师父传的音就是标准的，还有什么音是标准的啊？根本上是传的音就是标准的。以前我的师父传给我的咒音就是标准的，他虽然四川口音很重，他的华语也不标准，我也不敢讲他不标准啊，对不对？四川口音跟以前那金片子又不一样了，你上海那些讲的那个上海话我一句都听不懂。那福建的福建福建话，客人讲客话，哪里广东话讲的那个咒语，他们发他们那个广东，我们这些广东和尚很多的，广东光头不少，他们念这个往生咒跟我念的往生咒会一样吗？当然不同啊，你要通通要一样啊，我变成他好了，他变成我，对不对？才会一样嘛。你嘴巴形状都不一样啊，我告诉你，舌头长得都不同啊。你牙齿有没有一样啊？你跟我牙齿跟我一样啊，牙齿也不同，发出来的声音哪一个会一样的？你妈妈跟你爸爸讲话的口音都不同，我告诉你。所以不要再谈这个咒音的问题啊！很多人就写信啊，师尊的咒音怎么啦？我说我的国语都不标准啊，什么咒音？跟你讲一个很坦白的话，我讲国语都不标准的啦。你们外省人以为说讲国语就很标准吗？还不是地方方言掺的很多，对不对？哪一个是声音是标准的？这简直是差点骂出来。所以你只要咒音啊，师父传的就对了啊。讲那么多干什么？有时候啊要讲一讲，讲了很几次还是有弟子会写信来，然后问一下这个师父的咒音的问题。我告诉你啊，慧基金刚咒就有四种不同的，大吉祥天女咒就有两种不同的，你去查好了，哪一个是真的？没有声音就是真的。好了，谈瑜伽步吧。瑜伽步到次第，这里谈呢，其实第一段所讲的，这里面本来有五步的，瑜伽步里面本来它就分成五步，也就是五品啊。那么我们晓得这个密教里面分成五品，第一个是活步，佛，那么第二个是莲华步，就是菩萨，第三个就是金刚步，第四个是宝步，第五个是结魔步，这个就是五步。那么五步里面呢，这里面呢，这个色真实经里面呢，它把它分成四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宝步啊是圆满众生的愿，圆满众生啊，你们有什么愿，它就会去圆满众生的愿。那么结魔部是做法去圆满众生的愿，所以色真真实经里面呢、啊，把这个五部啊浓缩成为四部，原来它的宝部就包含了结魔部啊，这个很简单，
为什么没有谈到结摩步？因为结摩步就是圆满众生愿的做法，那么宝步就是圆满众生的愿，所以把两个步合起来成一个步了。他这个所以分成什么呢？金刚界、圣三界、调伏众生、成四品，四个品。这个色真实金呢，就是瑜伽部一切经之根本。这个瑜伽部就是从色真实金里面出来的。那么其中分为四个品，就是金刚界、圣三界、调伏众生及成四品。那么分成也四部，就是如来、金刚、莲华跟宝部。这个已经讲了这个四部的修行。那么为什么要分成这四部呢？因为啊，我们众生啊有这样子的四等人，才要分成四部啊。这四等人呢，在这个经文里面，在第二段里面谈得很清楚了。这个如来行者啊，本性人贤四等分行，活不行者是贪欲行，第二品之所化是真正行，第三品所化是直分或邪见行，第四品所化是小气行。那两个字就是小气的意思啦。那两个字就是小气的意思。我经常问这两个字啊，那什么意思嘛？这个活啊，如来啊，我们分别出来什么是佛，什么是菩萨，什么是金刚啊，什么是宝。这个佛就是如来，就是空性，你显现出自己本身的空性，像虚空一样光明的空性的时候，就是如来。一切清净的状态就是如来，这个我们讲的就是讲佛性。所以你修法当中要跟佛相应，你必须要有这一种境界，你整个身口意清净，一切清净的一个状态就是如来。这样知道了吗？那么什么是菩萨？带着慈悲的性的，就是菩萨，就是莲华部了。莲华部就是菩萨，因为他带着慈悲性。在如来来讲起来啊，就代表空性清净的意思。那么菩萨又不同，因为他带着慈悲性，就是菩萨了。那么什么是金刚呢？什么第三个就是属于金刚部呢？就带着一种调伏众生的一种教化，就是教令轮，他专门来教令的，使这个佛教能够在世界上通行无阻的，摧毁所有的邪魔外道的这一种教令轮的，带着一种佛性的这个逞的，叫做金刚。